的山路弯弯曲曲往上走，看到的都像是住宅区，怎么样都想不到会有餐厅隐身在这住宅里。弟弟，今天我不要跟你算钱，好不好？因为他很乖，他真的很乖。这一对台德夫妻真的刚刚好，很互补。太太 Wendy 热情外放，先生 Peter 温和内敛。You like Taiwan? Sure. Which part? Which part? All of it. Oh, yeah. That's why I'm here. Ah, so. Peter 跟着 Wendy 回到台湾，爱吃的两个人于是决定从餐饮业开始创业。只是现在看来已经很上轨道，但这中间的磨合期真的非外人所能想象。或许我们会认为说它是很龟毛的，好，事实上其实像好比说有一次我们很多客人来，好，然后有一次他就是跟那些客人一直聊着聊，然后聊了鸡排煎焦了一点点，对不对？然后呢他就不要送出去。德国人对品质的坚持在 Peter 这对夫妻身上展露无遗，就连料理用的香料都想要自己种。问问这么懂吃的 Peter 最喜欢的台湾小吃， Peter 的回答让我们很吃惊，因为他最爱的竟然是很多外国人不敢尝试的臭豆腐。 Is it good? Yeah. And besides we have cheese which smells a lot worse than that, believe me. Peter 与 Wendy 虽然已经是老夫老妻了，但两个人经历了从台湾搬到德国，最后再回到台湾来落地生根，要让德国的美食在第二个故乡继续飘香。